这个呢，因为很多人就一直问我说，哎，为什么咳嗽啊？咳嗽起来超级难过的，咳嗽原因非常的多。但是如果有长期咳嗽，当你咳嗽超过2个礼拜以上，这个时候呢，你就必须要小心了。最近有一个病人也是60多岁而已，结果来的时候是一大片的肺炎，就紧急插管。No God, please no, no. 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医生说，我是胸腔内科陈奕轩医师，在每周二晚上10点我们会准时播出，还请各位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科普你不可不知的保健常识，拥抱健康的生活就从医生说开始。为什么会录这个呢？因为很多人就一直问我说，哎，为什么咳嗽啊，一直咳，咳嗽起来超级难过的。那我们来看看怎么样先了解咳嗽的成因之后，我们再把一些咳嗽的怎么去避免它来做一些分享所以咳嗽呢，它是身体的什么反应呢？它主要是因为我们呼吸道接受了外来的物种的刺激，刺激完以后我们肺部必须要把它清除去。那我们肺部上面 有很多的小绒毛，它把它清除去的时候呢，就会引发我们的咳嗽反应。所以这时候呢，我们就会开始用力咳嗽甚至有一些咳得剧烈的时候会变成两边的肋骨痛。那咳嗽的成因呢，有哪一些原因引起的？咳嗽原因非常的多我们比较常见的，我们从上到下开始来讲。鼻腔里面的第一个常见的就是鼻涕倒流，鼻涕倒流的时候呢，你喉咙就会开始痒痒的，你就会开始想要把痰清出来，开始咳嗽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感染的问题。你当你有病毒细菌感染到我们肺部里面以后，它会产生很多的发炎物质，这时候呢，我们白血球去跟它对抗以后，就会造成很多的痰液黏液，这时候就会一样是引发你的咳嗽。那第三个呢，当然就是我们的胃食道逆流。胃食道逆流其实在肚子比较大的，所以中心型肥胖的人会比较多那但是呢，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是因为饮食的关系，或者是久坐，或者工作压力紧张，常常就会有严重的胃酸逆流的问题，这一些呢也会引发咳嗽。那常常咳嗽的时候呢，要么就吃完东西，或者是你就是躺上床的时候，平躺的时候就更容易发生了。那其他呢比较少见的咳嗽原因就是肺部有些积水。什么原因引起积水呢？当你的肾功能不良，或者是心脏功能不良、肝脏功能不良的时候，它会引起我们身体的水肿，这时候会引发一些轻微的肺部积水，这时候也会容易引起咳嗽。当然如果说我们把它整个分下来的话，最多的当然还是感染所引起的。感染的引起的话有分 几种，第一个是肺结核，第二个的话它有一些病毒感染，甚至细菌性的感染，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一些霉菌的感染，都可能引发一些肺部的咳嗽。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像是职业方面的，你如果在粉尘比较多的地方，你常常工作环境的关系，常常吸入一些粉尘在里面，所以你咳出来的痰就容易是比较暗灰色的。还有就像很多人骑摩托车，鼻腔里面因为现在污染的关系嘛，鼻腔里面你可以自己摸摸看，原则上都是一层灰了。那还有其他像是矿工的尘肺症，就会引起咳嗽。肺部的肿瘤部分的话也会引发咳嗽，很多当你开始咳嗽开始咳血体重减轻的时候，很多都已经比较后期比较严重了所以定期健康检查还是非常重要的。还有比较少见的年轻人尤其是高高瘦瘦的人，他有的时候突然一个剧烈运动，或者是真的是不明原因所造成的自发性气胸，这时候容易也会引发一些咳嗽反应，而且还会有胸骨肺部疼痛的问题那这时候就需要赶快紧急去医院甚至要插胸管把这些气流掉，不然如果造成严重的张力性气胸会有致命的风险。那我们为什么会久咳不愈呢？会对身体造成什么伤害？如果是纯粹的感染，当然感染的时候好了以后它自然就不会有任何伤害，一般好了就是好了但是有时候它的感染会反复发生。我们目前就有一位病人，他是长期卧床的病人，光去年就3次 A 型流感，这个礼拜又因为 A 型流感又住院。那常常呢，他就卧床啊，都没有出去啊，为什么会还会造成感染？就像 COVID-19 一样，
哦，那时候很多病人跟我说，我在单上都已经躲了两年了，结果还是得了。那没有办法，有时候是你总会跟人接触嘛，有时候是你的外佣或者是家人来探望你的时候，你总不可能就一个人独居，什么东西都不动嘛，对不对？那这时候就会他有感染，有时候就会传染给你。好，那其他当然有些慢性病也会造成一些慢性咳嗽，刚刚讲到的胃食道逆流啊、鼻涕倒流啊，这些都是哦。但是如果有长期咳嗽，尤其当你咳嗽超过两个礼拜以上，这个时候呢，你就必须要小心了。哦，那当然这时候你如果要又合并一些症状，像是体重减轻、胸痛、冒冷汗，甚至觉得下午或晚上觉得有轻微的发烧的现象，甚至最严重有咳血的问题的时候，这时候要还是赶快去医院检查清楚，确定没有问题。常常病人来都跟我说，哇，为什么要照 X 光片？因为你先做个基本的检查嘛，我确定你肺部没有其他问题，我们就把它当简单的问题来治疗。那咳嗽会不会传染？咳嗽原则上不会传染啦，所以大家很常常看到说，哎，别人咳了一声，你就开始喉咙痒起来想咳，但是这是因为视觉的关系，不是真的会传染。那当然除非是你是一个感染性的原因，像是病毒或者是我们的梅浆菌，它是肺结核这些经过飞沫传染的问题的时候，它才会引起它的传播。我要分享几个案例好了。像昨天前天才来一个病人，家属就跟我说，哎，他60岁啊，也都没有抽烟，也都在家庭主妇，怎么会一下子就跟他讲肺癌末期了？因为就是 肺部都已经有一颗，然后已经跑到很多地方。过年前大概去年12月也是连续一个礼拜收了3个病人，都是那个肺部热膜积水来急诊室，那一诊断起来全部都是肺癌。那所以原则上定期的健康检查我觉得还是非常的重要，哦，那尤其最近呢 A 型流感真的蛮多的，当你有发烧不舒服的时候，连续发烧超过两天以上，这时候就应该去医院验验看有没有 A 型流感。自己可以做的一件事情，自己先验有没有 COVID-19，哦，因为两个有当然会有可能 combine 在一起嘛。那我还遇过梅浆菌加肺炎加 A 型流感加 COVID-19 一起的，因为它都是不同的病毒或细菌，所以当你运气不好的时候，真的可能会重复的感染或者是合并在一起。治疗方式当然说都要全部都要一起治疗啊，其实哦，它的症状都真的差不多，哦，那你原则上 COVID-19 像有一些人他也不会发烧啊，对不对？那就叫无症状感染嘛。那 A 型流感常发烧呢，大概在39度上下，哦，这时候呢你就必须要注意一下，当然多喝水啊，抵抗力好了啊，自然就好了。那第三个呢，梅浆菌的感染有一些人也是低烧，甚至有些人还是会烧到38度多，这个时候呢你就是要抽血检查，哦，诊所有时候没有办法验，我们就用经验性疗法给一些抗生素。然后第四个呢，当然细菌性感染，细菌性感染的话就比较严重了。细菌感染的话有的时候会造成肺部严重的感染，严重的肺炎，像最近有一个病人也是60多岁而已，哦，结果来的时候是一大片的肺炎，就紧急插管，哦，因为这就是一个严重的肺炎。像新冠病毒也会引起这样的问题， A 型流感也会引起这样的问题，我们都遇过，只是细菌来的话会比较多。那第二个呢，细菌来的甚至会造成所谓的脓胸，因为它细菌跑到我们肺部的外面，哦，所以那时候就容易有剧烈的胸痛，而且常常因为细菌的话在24小时内就有严重的变化，因为会容易造成败血性休克。我们遇过啊，前一天也是觉得胸水还好啊，结果隔一天一下子涨很多，整个血压开始掉了，哦，要赶快紧急去找外科把胸管引流掉，甚至如果还是不行的话要进去手术。大部分是抵抗力比较差的病人会比较容易发生，主要的是有糖尿病的，或有像有一些风湿免疫的问题，长期在吃免疫抑制剂的病人都会比较多。那比较常见的还是以糖尿病的病人为主，血里面，哦，本来就是糖分比较高的时候，细菌就很容易得到养分，这时候呢它就很容易产生比较严重的问题。但不是绝对的，正常人我们也遇过啊，来的时候很严重的肺炎，哦，造成很大的问题，这些都可能。有时候只能说遇到了就是遇到了，遇到了我们只能尽量处理。那当然你自己多运动，
多吃蔬菜水果保养自己，那是一定的嘛，对不对？把自己的抵抗力弄好以后，发生在自己身上的几率就会减少。那最后呢，我们要讲一件事情，因为咳嗽如果是已经发生了嘛，对不对？那这时候我们要做一些事情，尽量去改善它。第一个可能就要需要戴口罩，所以戴口罩的时候你自己可以感觉，你因为你上捷运 那方面，你有的时候会遇到一些冷空气，就会开始咳嗽咳起来，所以第一个就要戴口罩。这样子也就算你是感冒发炎的，你也不会传染给别人。那第二个呢，当然是比较太冰、太甜、太辣的，尽量少吃。我不是说完全不能碰，我是说少嘛，对不对？不然有些 每一次都跟我说啊，那么多不能吃，都没有说不能吃的，我说少量。那最好呢，在咳嗽的过程当中，你有抽烟的人，这个礼拜或两个礼拜，原则上尽量烟都不要碰了，因为你已经肺部已经在发炎了，你又去刺激它，你觉得会好吗？但是对一些老烟枪我觉得很困难，没有错，但是请少抽好吗？最好不要抽。那还有就是去一些烟雾弥漫的场所，像去宫庙啊那些，有时候也会引发你的咳嗽，这时候就尽量少去。还有其他的一些容易引起胃酸逆流的食物，太油的或者是咖啡，这些可能就暂时少喝，不是说不能喝，我们就少喝，只是这样子。那还有呢，如果说鼻涕倒流非常严重的时候，不是什么东西全部都要靠药物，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去买一个洗鼻子的，买一个洗鼻器，自己洗，用温盐水，你也可以去买那个我们在用眼镜的那个生理食盐水，稍微加热也可以，或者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我们用煮开的水加一点食盐，温温的就好，不要烫到自己就好。那当然还有呢，早上起床很多人都会有咳嗽的问题，这时候尤其冬天的时候，这时候我就建议大家在洗脸的时候要用温水，这时候就可以避免一些这些问题产生。那最后我们还重申一句，因为肺部的疾病很多它是没有症状的，尤其是肺癌，但你如果开始有些问题发生的时候，常常就是开始咳血、体重减轻，那时候真的很严重了。所以当你咳嗽超过两个礼拜以上，或者是有体重下降，或者真的很不舒服，这个时候就还是找医院检查一下，至少照张 X 光片，一年做一次健康检查，照一张 X 光片，我觉得这是基本的。很多病人来门诊，为什么一来的时候都非常严重？因为他都没有在定期健康检查，所以来的时候一看的时候就是这样了。那我们只能遇到了，尽量沟通。好，谢谢各位。